捕捞野生乌鱼季到来，高雄茄萣新达渔港当地有独特的乌鱼公签文化，由庙方向神明祈求请示抽签，推测当年乌鱼的鱼况。而今年签是抽出乐观预言，包含首次抽的鱼运签，头签一抽就抽中签王。大火烘烤乌鱼子表面焦香，切开来外酥内软，咸香带 Q。全台捕捞乌鱼陆续起跑，今年鱼况传出好兆头。庙方代表直角抽出乌鱼公签，头签签文看君来问心中事，积善之家庆有余，鱼横才子双双至，指日喜气一门驴。尾签则是第二首签诗，你看签诗的意思，你看都袂歹。茄萣新达渔港曾是全台最具规模的乌鱼捕捞基地，早年渔民为了了解乌鱼鱼况，会向当地的神明请示，发展出独特的乌鱼公签文化。今年首度再抽鱼运签，头签一出就抽中签王，知道进退了，知道要怎么去抓吼，往对一个方向签，这个就签了。民间信仰传统文化给捕乌鱼民当参考，抽出好签乐观预言，振奋士气，期盼如签师所言有好收成。记者综合报道。